建庙300多栋的府城马公庙，伫今年春节期间办理吉祥福顺平安节活动，规划一系列动静态表演，有花灯展示、软轿卡求平安以外，嘛有真侪演艺团体来表演，内容非常的多元。系列活动最后登场的，就是由台南大学视觉艺术设计学系所带来的镭射光雕秀，标榜希望运用现代性的科技，再现百年庙宇的新光华。正月16日，我们举行光雕秀，我们老庙结合新科技，再创新的风华，让大家看光的雕塑，然后接受光的洗礼，让你一年牛年顺顺遂遂，吉祥如意。这场光雕秀为去年8月开始规划，经过台南大学视觉艺术设计学系师生半冬的努力，成功用光雕科技将抚顺将军的故事呈现在大众眼前。从去年的8月，跟庙方还有永花里的里长一起共同企划这样的活动，从零开始一直到现在。然后光雕的内容主要是要去讲述马公庙如何从对岸一直到台湾这边扎根的过程。然后台南的马公庙非常有特色，是在于说他们有潘丽水的门神的画作，还有非常多知名的匾额都在这边，所以我就把这些的故事题材一并把它写入我们的光雕的剧本里头。看到现场人山人海人雕，显示出活动办了真圆满。百年古庙运用新科技、新思维，成功带领更多信众认识府城马公庙。台南新闻张硕维采访报道。